后来乡亲啊回头来看，昨台北市有3例确诊，就是台北市联合病院中心院区有2个专门咧照顾着 Omicron 患者的护理师喂着病毒，其中一个护理师的男朋友嘛得着。这个护理师甲伊做总铺的这个男朋友是住伫咧沙丁堡甲永和。这个新北市政府嘛公布因去过所在，包括这个路易莎咖啡、专联超市、统一超商等等，全部拢伫咧沙丁堡。目前已经完成清消的工作。8位防控烈的对象，采检的结果嘛出来了，拢是阴性。新北市长侯友宜讲，这个疫情拢伫咧控制当中，所以新北市无要对着桃园市的国小安尼提前来限寒假。伊讲伊有信心做好着校园的安全，嘛会随时滚动来检讨。新北市环保局人员到沙丁堡中心路2段路易莎咖啡伫消毒，因为暗号17570确诊的中心病院护理师来过遮，冒起中央路1段的清心福泉买饮料。还有3重集美街上的这间连锁超市也被列入确诊者足迹地图。经过清消之后，超市已经正常营业。另外一个暗号17572中心病院护理师确诊前，除了去过专联买物件嘛，去过老先甲功夫的优秀哥，统一超商、华乐发早餐店，一共伊的造型美学加载，跟接触过的人8人采检拢是阴性。昨天3个没有出来住永和的，今天早上公布出来都是阴。所以目前为止，新北市针对昨天2个个案，因为营业医院勤记所做到的接触8个人全部都是阴性，所以目前整个状况是在控制当中。新北市长侯友宜巡视防疫计程车、巴士加公车防疫措施加消毒。面对桃园市宣布国小提早1礼拜放寒假，公有妇幼比较办理，新北市暂时无这个拍算。国中、高中的老师都已经打完2剂。那国小这一部分，除了我们严格落实以外，我们最近也要追打第3剂。那目前整个校园的安全，我们严格落实把关，所以一切相对的稳定。针对疫情发展，新北市是随时做检讨，就看讲敢有法度将这个影响降到最低。